美国前总统川普卷土重来，问鼎白宫，但是因为涉嫌煽动国会山庄的暴动案，19号遭到科罗拉多州最高法院认定不得列入总统大选的选票。密西根州最高法院在27号却驳回了禁止川普参选的诉讼。两州最高法院见解不同，也让这样的争议持续燃烧。美国前总统川普力图2024年东山再起，但因涉嫌煽动国会山庄暴动案，美国各州法院陆续做出裁决，其中科罗拉多州最高法院就开出第一枪，撤销川普在该州的参选资格，但密西根州却有不同的见解。State Supreme Court of Michigan has rejected an effort to remove Donald Trump from the state's primary ballot. 密西根州最高法院以程序为由，驳回了禁止川普参选的诉讼，让川普扳回一城，得以留在密州的初选选票上，而且还有翻盘的机会。That Trump's team will file an appeal to the Colorado decision before January 4th, and if the U.S. Supreme Court takes it up, they could go into what exactly the 14th Amendment means. 密西根州跟科罗拉多州最高法院见解不同，关键就在宪法第十四条的修正案叛乱禁令，其中的第三款明定，美国官员宣誓维护宪法之后，从事颠覆或反叛国家的行为，将不得担任公职。The attack on our nation's capital on January 6th, 2021.was an unprecedented assault on the seat of American democracy. 英国《每日邮报》近期跟民调公司合作，邀请了1000位美国选民，针对拜登跟川普第二任期的政治目标，各挑了一个关键字。结果显示，拜登是没有，川普则是复仇。他甚至表示，如果明年重磅回归，除了对中国实施进口投资限制等强硬的措施，还要对所有的进口商品课征10%的全面基础关税，届时恐怕引发全球贸易战。陈宇，你编译。